进入宇宙最清晰的道路就是穿越森林原野。在每一次与大自然的漫步中，人们得到的远比他所寻求的还要多。每个人都需要美景和食物，需要可以嬉戏和祈祷的地方，在那里，大自然可以治愈疾病，给予身体和灵魂力量。大山在召唤，我必须去。贴近大自然的心，偶尔清静一下，爬爬山，或在森林里待上一周，洗净你的心灵。当我们试图单独找出任何事物时，我们会发现它与宇宙中的其他事物息息相关。想象的力量让我们变得无限。上帝呵护着这些树木，使它们免于干旱、疾病、雪崩以及无数次暴风雨和洪水的侵袭，但他无法将它们从傻瓜手中拯救出来。绵羊和人一样，在饥饿的时候是无法控制的。对于荒野爱好者来说，阿拉斯加是世界上最美妙的国家之一。阳光给予山脉的问候是多么灿烂。只有不带行李，独自一人默默前行，才能真正走进荒野的核心。其他形式的旅行都只是尘土、饭店、行李和喋喋不休。在我攀登过的所有山脉中，我最喜欢内华达山脉。大自然一直在建设和破坏，创造和毁灭，让一切都在旋转和流动，没有休息，只有有节奏的运动，无尽地以歌声追逐一切美丽的形态，转化成另一种。当我们凝视整个地球，如同一颗大露珠，缀着大陆和岛屿的斑条和点状，与其他星球一起飞跃在太空中，一同歌唱和闪耀时，整个宇宙仿佛是一场无尽美丽风暴。在美好的水与空气中学习，在大自然永恒的青春中，你可以重拾自己，安静地独自前行，不会有任何危险降临于你。岩石和水等等都是上帝的话语，人类也是如此。我们都源自同一灵魂之泉，一切都是爱的表达。我看到的路越多，越欣赏他们的登山能力。他们带着平稳的力量，穿过灌木丛和森林，穿过倒下的树木和巨石堆，穿过峡谷、咆哮的溪流和雪原，进入最崎岖的荒野中心，展现出美丽和勇气。我从未见过一棵不满的树，它们紧抓着大地，仿佛喜欢这样，虽然根深蒂固，但其移动的范围跟我们一样远。当加州还是一片荒芜的时候，它是整个大陆上最繁花似锦的地方。一旦红杉被砍伐或烧毁，它就会冒出许多渴望生长、充满希望的新芽。如果任其生长，几十年后就会达到100英尺高，其中最强壮的新芽最终会成为与原树一样高大的巨树。优胜美地的壮丽更容易让人感受到，而不是意识到，也无法用任何方式来解释。岩石、树木和溪流的壮观是如此微妙和谐，它们大多被隐藏起来。爬上山峰，领略它们的美好消息。人们宁可为水乡筑坝，也不愿为人们的大教堂和教堂筑坝，因为在人类的心灵中没有比它更神圣的殿堂。风暴和地震对那些习惯于社会上的虚伪温和的人来说，一定显得极其震撼而直接。每个自然物体都是神性的导体，只有与它们接触，我们才能被圣灵充满。几分钟前，每棵树都激动起来，像咆哮的风暴鞠躬、挥动、旋转，像在崇拜一样热情地摆动它们的枝条。然而，虽然这些树现在在外人听来是寂静的，但它们的歌声却从未停止。纽约中央公园的建造中，曾遭到一些善良的人的反对，他们用错误的胆识、毅力和创造力，但直接正确地走自己的路。现在这座公园得到了高度的赞赏，因此我们相信，对于我们伟大的国家公园和森林保护区也将会是如此。粗暴的异教文明普遍摧毁了自然、诗歌和一切精神。
山顶上松树的摇摆，大自然手中的魔杖，每个虔诚的登山者都知道它的力量。但苏格兰人所说的寂静山谷中的布雷肯 Bracken 的奇妙美感价值，又有哪位诗人引用过呢？任何旅行者，无论是否喜欢树木，都不会忘记第一次在红松林中漫步的情景。雄伟的树冠相互靠近，形成壮丽的树冠，透过轻盈的拱门，阳光洒落下来，让树针闪着银光，满身坠金的威严树干和地面，呈现出一幅迷人的景象。水杉的种子长着扁平的翅膀，在飞行中闪闪发光，就像南海的风筝。森林与气候、土壤和溪流的关系增加了保护森林的实际重要性。我想，我们不必为水牛哀悼。就事物的本质而言，它们必须让位给更好的牛，尽管这种改变可能是在没有野蛮的邪恶行为的情况下进行的。任何傻瓜都能破坏树木，树木无法逃跑，即使能逃跑，它们仍会被摧毁、被追逐和猎杀。只要能从它们的树皮、分支或巨大树干中获得乐趣或一笔钱。各种风暴、洪水、地震、大灾变以及自然的震撼等等，不论看上去多么神秘和无法无天，实际上只是创造之歌中和谐的音符，是上帝爱的多样表达。我愿意活着，只是为了吸引人们去欣赏大自然的美。天知道，施洗约翰急于把重罪人带到约旦河进行洗礼，正如我急于让每个人都在上帝的山峦之美中受洗一般。红杉是少数可以从树墩和根部发芽的针叶树之一，它表明自己愿意立即开始修复伐木工和森林火灾造成的损害。在山里的最初几年，我一直在呼吁每个人都来欣赏它们，但我发现没有一个人足够热情，直到爱默生来了。我读过他的文章，确信在所有人之中，他最能诠释这些高山和树木的箴言。当我在优胜美地见到他时，我的信心也没有减弱。根据1878年颁布的木材和石材法，任何美国公民都可以购买160英亩的林地，只要每英亩支付2美元半，就可以获得所有权。美国的森林，无论被人们怎样忽视，一定会给上帝带来极大的喜悦，因为它们是他种植的最好的森林。整个美洲大陆就是一座花园，从一开始，它似乎就比地球上所有其他野生公园和花园更受青睐。树木随风飘向四面八方，像我们一样来来去去，每天和我们一起绕着太阳旅行200万英里，穿过太空，天知道有多快，有多远。以上是我们这一期的智慧格言，哪一句是您最喜欢的？请留言告诉我们，别忘了按赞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我们下期再会。